Leo 聊世纪，每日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 KOTD 5沙漠之王5的比赛。那这场比赛是立陶宛人对上柏柏人。有玩家呢是 Viper 对上 NBL。那 NBL 这次也来到四强赛，他的实力真的是非常的强大，只是在我的影片里面常常输掉而已。那 Viper 呢也是我最喜欢的选手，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两方的文明吧。这场文明呢是立陶宛人，立陶宛的话生物啊，每捡一个生物都会加骑士跟猎体系的伤害，而且毛兵系跟长枪兵都有一些额外加成，例如增加移动速度，掉帝王时代还有塔盾，可以增加他们的双防，不是双防，远防啊，就两个单位的远防都会加二。到了后期非常坦，这个战毛兵可以到十防，墙怎么测都是一滴血，坦的要命。那他立陶宛这个文明呢，还是比较主要打这个猎体式路线骑士。那后期真的要打步兵的话，也可以考虑转火枪哦。但我觉得立陶宛玩起来算是比较难玩一点的，因为他虽然有大落马那些的，但他没有三攻哦，所以他玩落马路线会稍微弱一点。那打垃圾兵的话，虽然有点加成，但是如果你的猎体式被封锁住的话，他其他兵能打的效果其实也很差，因为他也没有办法打剑兵勇士，因为他没有三攻三防，步兵的三攻跟三防，我记得应该是没有。好，对啊，所以到了后期，如果真的猎体是不能打的情况下，立陶宛人会非常难受的。好，接下来看一下柏柏，柏柏人这个文明最大的特色是村民的移动速度特别快啊。在以前的版本里是封建时代，是每个时代都是加 10% 哦。本来这次改版是说黑暗时代要拿掉这 5% 的加速，结果这个还是给了 5%， 因为那时候我也觉得这个好像直接把黑暗时代拿掉没什么太大差异，而且让它经济就更差了一点，结果他们直接折中变成 5%。 好，那封建时代是增加 10%， 非常多。到了后期它这个加这个手推车跟轮走技术，村民是跑最快的一个文明。那他的城堡时代呢，还可以出骑士哦，有这个减免的费用。帝王时代的话，可以减 20%， 相当省。所以他有算是哥德啊、玛雅的骑兵的版本啊，他的这个减免算不多，但是有八折还算不错。那他的最精华的玩法是在他的保兵哦，这个骆驼工兵。这个骆驼工兵呢，可以 counter 所有的马弓哦，包含这个马战车啊、蒙古突骑哦，或是达达的马弓哦之类的，或西征哦，只要是有马弓属性的单位哦，都会被这个弱弓射成白痴了。但是我觉得飞镖骑兵其实跟弱弓有点五五开，因为飞镖骑兵有这个类似扩散效果龙打歪的关系，所以导致弱弓跟飞镖骑兵互打的时候有点微妙，如果距离没有拉开的话，让这个飞镖骑兵贴上弱弓可能还是会打输的，这个要需要特别注意一点。那再来就是柏柏人呢，可以让队友可以使用标枪骑兵哦，那这个能力非常的好用，因为很多人在团战的时候突然要出战矛兵啊，或者自己要打战矛兵的情况下，如果你是选柏柏人的话，是不需要去升战矛兵的，你直接出标枪骑兵哦，就是战矛兵的效果了，可以直接省下一些资源，而且会用到可以跑速比较快的矛兵。好，所以柏柏人来说打法还算是比较多变的，骑士路线、马弓路线，还有这个标枪骑兵路线都是很适合他的。那他比较弱一点的话，我想一下，他好像也没什么比较弱的感觉，看起来他步兵也是蛮强的啊。总体来说，柏柏人算是不弱的文明了。我有一段时间也是用柏柏人在爬分，但我发现柏柏人不适合我，因为选择性太多，导致我有点不太知道该打什么。他没有强弩也是值得需要注意一点，所以他到后期还是要打这个弱攻比较适合他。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双方的地图。NBL 地图黄金在后面，果子在前，前期会比较难受一点，而且这个路居然在前方哦。这个围导致他没办法很顺利的赶路回去，有点尴尬啊。他可能要先从上面围会比较好，但是他想说对方是 Viper 吧。哇，直接在这个模仿区吃了哦，可以可以可以。好，那波波这边早期棒棒开局。Viper 是很正常的点下了封建时代，我看一下是哪时候点的。哟 ,17P, 极限肉马吗？立陶宛好像有料。好像可以耶，因为立陶宛一开始会加115的关系，每个 TC 以前是150嘛。好，那稍微弱化了前期的一个开封建时代的早期压制的能力。好，这边伺候过来稍微围一下，这边要赶快把军营围好。OK， 这边赶快把军营盖下去。OK， 盖完之后应该就没什么太大问题了，赶快低调牧场走掉。闪人，好，剩下 3%，
那立陶宛这里还没有点下封建时代，啊，果然是一个高速肉马开局。这边可以稍微加速一下，看起来 NBL 这里没料了，这个棒棒找不到人生方向，跑来跑去不知道该干嘛，只能发呆，我就知道，好惨啊 NBL， 白捧机完全知道该怎么打 NBL 这家伙了，是不是？怎么感觉 NBL 被 Viper 玩弄在手掌心的感觉，然后这边刺头直接上高地直接硬吃掉，哇，他应该傻眼了， NBL 应该傻眼，哇靠，你怎么这么快就上到封建时代啊，殊不知立陶宛这加一百肉真的是可以很快上。好，那我看一下有没有赶路呢，细节看一下，这个可以值得学，大家如果玩立陶宛的话，法兰克玩腻的话可以玩立陶宛，立陶宛这边是全部把，哇靠，鹿肉吃干净了，哇，他怎么吃这么快的？好，那反观是 NBL 还有两条鹿没有吃哦，但没有办法，这个地形没有那么好。那他真的吃完了吗？哇 ，Viper 这边是急速赶鹿流啊，然后急速上封建，太狠了，太狠了。好，那这边封建时代维持的关系 ，Viper 可能没办法继续打到东西哦。那 Viper 这边很简单，就直接开始开敲这些建筑物，然后开始爆撒农田，然后轻松围好哦，就没问题了。那平常大家都说 Viper 都是不围家的，确实他打天梯都不围，因为他有说过他打天梯不围家是想要训练自己的反应的。但他正式比赛时候他还是会围的，就是他觉得天梯可以拿自己的分数来练习，但是打比赛就不是拿来练习，打比赛就是来赚钱的。那我觉得他这个态度非常好，所以很多人有些玩家会觉得说认为他这个是有点在什么小看对手之类的，但并不是哦，他只是训练方式跟一般人不太一样而已哦。他该认真的时候还是会认真哦，就例如像这种比赛时候的。所以 Viper 还是我很喜欢的一位选手，因为他的想法跟我蛮像的。因为我们都会选择让自己比较痛苦的方式哦，去加强自己。例如玩这个艾尔登法环，我就用一根棒棒啊，什么道具都没用，只用三种指引哦，四种指令啊，就打完了整个游戏。算是训练自己的态度跟耐心吧，啊，还有这个反应能力吧，还有对游戏的理解度啊。我觉得玩这种高难度游戏，可以让自己保持在一个不错的态度上，比较不会那么容易心态炸裂吧。多多少少也会帮助到生活上一些层面。所以我还蛮建议大家，如果喜欢玩《世纪帝国》的话，也可以考虑哦，像 Viper 一样不围架去练习自己的反应速度跟对应能力哦，啊，可能会帮助到你自己也说不定。好，那这边立陶宛直接盖下了射箭场，要来防下这个矛兵、枪兵跟弓兵的一个骚扰。但这边应该快要点到城堡时代了，来看上 Viper 的资源，好，资源量非常接近，只差300肉而已了。好，这边肉再稍微补一下，再撒一些农田。好，那这边有点麻烦哦，这边可以考虑把这边村民拉走，但也没关系，都已经召回毛兵出来了，把血量少的拉走去撒农田就好了，也不用全部拉走，因为他能输出就只有一只，这只毛兵出来就可以继续挖了啊。好，再一下丢死 ，nice。OK， 三只刺头残血继续看到，先打下，哎呦，差点被枪兵戳到，但是还是被射死了。好，两只毛兵直接走出来 ，NBL 这里补下一个马厩。好，待会有可能他要准备上城堡时代，也要打骑士了。好，那先点下城堡时代的很有可能是 Viper， 这边开始停村了，收村一下，要收吗？收一下 ，OK。后面先收掉工兵，哎呦，这个操作很凶狠啊，直接把 NBL 的工兵全部吃光光，然后枪兵追着这些刺头，可怜啊。追不到，好，这个要不要补一个木门哦？好，直接补马厩。Viper 的操作实在太秀了，哇！直接冲到射箭场，然后再吃掉一只工兵。这里一只工兵出来，再打一下，再打到残血，哇，很赚。好，剩下的枪兵后面有一只刺头，直接无双，好，开吃这些毛兵。好，那这些兵送到之后就不会再按了，待会升到城堡时代，直接骑士哦，就可以硬打这些单位了。好 ，NBL 这边也差不多快要点了嘛，哇，居然还差这么多，啊，差了100金跟500肉啊，这个 NBL 时代上的有点晚。
每次都觉得为什么 Viper 的经济会这么好，有点不太可思议啊。这边枪兵想要出来硬戳，我戳到嘞！哇靠，还戳死啊！哦 ，NBL 这边失误有点大。OK， 工兵还第一时间被解掉。哇，他怎么每次都可以用这么少量的兵把对手给吊打的感觉？好奇怪啊！他玩的游戏跟我玩的游戏真的不太一样。好，稍微加速一下。好，然后什么 stand 骑士开始按。好，这里要补下修道院，这应该是修道院吧 ？OK。修道院这边出来也不是需要来解这些兵。这个残血的村民赶快拿去撒田吧，撒农田。好，这里再出少量的毛兵。好，骑士数量一来可以直接硬吃，没有问题。好，上高地，上高地开打没问题，把对手逼到这个高地下就可以反打了。好 ，NBL 这边枪兵直接回头，好，这边就去拉到高地，直接做个反打。OK， 这边就去秀操作，把被集火的骑士拉走，让后面骑士去打残阳兵。哇，这个操作秀好秀满，残血的可以活下来吗？哇，可以，四只骑士一只都没倒。好，修女升到那个僧侣一出来，又可以把这个骑士血量拉回来。哇，实在太完美了 ，Viper 的操作每次都让我起鸡皮疙瘩，太凶狠了。对手可是 NBL 呢。好，这边其实拉一只骑士哦，或者是两只骑士去追就可以。如果是满血的话，一只应该就可以了。但残血情况下，两只去追会比较好。但这边 Viper 选择不追，如果是我就想要追一下。好，这边一瞬到城堡时代，转出了骆驼。我有骆驼可以用，算是对他来说是一件好事。稍微加速一下。好，这边骆驼出来开始变成追逐战。Viper 这边转出了 TC， 后方农田有在继续撒。左边正前方要不要开个 TC 呢？这边可以开，哎，正是开这里啊，已经盖好了。哇 ，Viper 都是比我想的还要快。好，赶快去捡生物了，来看一下 Viper 的视野，不知道他知不知道所有的生物的位置。好 ，Viper 其实地图有点暗啊，非常黑暗。他离他家这么近的生物不知道有没有看到，但上面这个生物已经拿回来了，哇，已经放了一个生物了。好，那这边生物要稍微小心一下下，因为对方已经出轻骑兵了，要来转向。这个轻骑兵一出来就很麻烦。好，那 NBL 打的一个是前压伸头战术吗？完蛋了，可能 NBL 觉得自己生死带输了，所以经济上可能会输对手。好，选择要来慢慢前压，给对手更大的压力，让他们要把安心的融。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对 Viper 来说会有点尴尬，对方出骆驼，自己僧侣的数量不够多，很有可能就会出事了，不然自己就是要转枪兵出来。哎，他要转枪兵，好，转枪兵要不要剩一下重装啊？那我们在之前立陶宛的影片有提到，其实立陶宛对付对方出骆驼的情况，打这个骑士配枪兵哦，算是一个蛮好的组合。好，这边已经找到生物的位置 ，Viper 捡到第二个生物，哇，直接骑士再加一。那 Viper 待会可以考虑在这个高地盖一栋城堡，这个地方，这位守护主金是蛮重要的。而且 NBL 又在边投资更多的工程器制造所跟建筑在这里，这边拆一根城堡绝对不会亏哦，又是高地，又可以守住金矿啊。好，这边还是要升吗？哎，他刚刚是把升级取消是不是？这么看不起对方的骆驼、啊？好，强兵这边探图一下，好，伺候看一下，看能不能找到他要的圣物。第二支轻骑兵这边防守 ，Viper 的僧侣。好，最后还是升级了重装长枪兵。看到骆驼数量这么多，还是升一下。好，直接开招。哦，这个有点慢喽。哇，果然招到一只。自低，这个要自低了。
哎呀，还是被招回去嘞！哎呀，白盆没有低调，有点可惜。好，在自己的墙边直接戳修道院，这是什么无情的抗议吗？拿枪兵去戳，说：“哎、欸，还我生物！”这种感觉，还是他暗示说：“我看到你有出修道院哦。”这种感觉。好，看起来 Viper 经济还是非常好，村民数量已经领先了大概16村，转出了一只弩炮。好，拖车砸左边 TC， 哎呦，砸到村民，哎呦，又砸到，哎呦，都残血了，好痛。好，那目前 Viper 是没办法抵抗对手，但是立陶宛也算是半个僧侣国，可以用这个救赎思想直接招对方工程器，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直接开招。哇，找到了弩炮，这里还有一个弩炮可以招一下，耶、yeah, ，又招到了，哇，很赚，两个僧侣招到了工程器，好，这边赚烂了，好，但头饰还是没有砸掉，这个 TC 还是有点危险。这边直接上了高地，这里有枪兵想要做个包夹的样子哦。现在 Viper 可能可以再转出更多的长枪兵，然后直接上去硬捅，前后包夹。哦，但是这里没有按更多兵，看来要直接弃守左边 TC。他觉得这边硬上可能不太好。哇，这边判断很正确，确实这边硬上自己可能也会头破血流，也甚至打不赢。哇，如果是我会硬守哇，但是他这边打得非常稳。好，这边转出猎骑士。好，骑士现在是十加三，有两个生物的关系。好，停下一个宗教狂热。好，骑士三项够高，13攻。好，一般的游侠法兰克。骑兵国是不可能在城堡时代有三攻的骑士的，哇！但这边直接硬吃的，呜呼，13攻，太狠了太狠了！所以我蛮推荐的，喜欢玩法兰克的玩家们可以多练习一下这个立陶宛，立陶宛玩起来真是很进阶的骑兵国，但是玩起来真的特别难。这个聘灯是什么意思？它是什么 ？STCUK？ 好，这边 Viper 继续打游击战，用这些骑士稍微去骚扰，但是没有二防的关系，被踢射还是很痛。好 ，Viper 这边点下手推车，是有打算直接升到帝王时代吗？但对方已经升级好，招降对方僧侣的科技了，完蛋 ！Viper 这边僧侣可能被招光。哎，这边他们突然讲话，我们来稍微暂停一下，他们讲什么？OK， 完全看不懂。好，我们继续好了。好 ，Viper 的村民数量来到112村。NBL 来到90寸，村民差距还是有20寸左右的差距。正面的位置盖下这根城堡，好，锁主金还不错。好，右边这只轻骑兵还在防守 ，Viper 也没有轻而易举的走出去捡这个圣物，打得相当的保险。但有可能是 Viper 没有看到吧？哇，果然没看到，所以 Viper 没有去捡。难道白盒子说我的圣物呢 ？TT， 该不会是这个意思？好，圣物还有三个在地图上，白盒已经拿到两个，再拿到两个白盒的话，伤害就打到最高，加四攻，骑士四攻，立体是四攻。好，右侧盖下城堡，现在各种城堡插在家里啊，打一个最保守，然后铲立体式的方法，让对方主尽情的攻击，然后自己打一个防守。好，这边终于看到生物了，离家里非常近。看到。好，赶快拉僧侣去捡。好，点下宗教狂热，这个僧侣走得非常快速。
来啦，生物。好，派克继续在探索自己的生物，到底能不能找到呢？好，我觉得 Viper 这边不是 Viper， NBL 有点错过攻城时机哦。这时候突然打农的话会有点危险哦，因为他投资了这么多的僧侣跟路途在这里哦，很容易被拉开哦。但是要继续攻城有点困难，里面城堡太多了。这就是 Viper 让人家很头痛的地方，让对方出一大堆兵，结果对方想要打进来很困难，因为里面到处都是城堡。然后既然打一波也是可以哦，但是他也自己也会头破血流。这个真的是 Viper。防守很厉害的地方，如果是我的话，遇到这个神头战术，可能就已经死一半了吧。好，三十支枪兵，雷提斯直接开顶，但下方这里有骆驼。好，升到地龙时代，两边都差不多时间上到了。这个生物看到，但这次生物有点远，最后两个生物可能拿得会有点困难了。OK， 猎体师直接变成13+5，我的天！好，这边用自己的枪兵直接去戳爆对方骆驼，直接吃光，哦、舒服舒服。好，直接先升骑兵。最近也看到蛮多这种策略的、哦，像昨天比赛有出现、哦、印度斯坦这个古拉姆配僧侣、哦、打对方骑士、哦，那我觉得这个战术相当好，因为连对方的弓兵也能 counter 掉，直接顶掉一台自低可以，骆驼完蛋，这个没得招。好，白粉现在多线烧了。好，这个生物在这里能够阻止对手捡吗？感觉有点困难。好 ，Map 慢慢把自己的视野扩出去了。哎呦，这边转工程器制造所是要出冲车吗？好，那 NBL 这边点下了金银罐了、哦。他打了金银罐干嘛？群聚堡垒，群聚堡垒。加上这个骆驼的治愈能力，哇！我那一点金银罐骆驼回血，嗯，有很多人是不会去点这个回血，这个回血投资资源太多，所以我有点像是维京的狂战士帮以前旧版能力一样，增加回血速度一样的感觉。我不确定这边出回血是不是一件好事。但是好消息是，他弱陀弱攻都可以有这个回血效果。哇，他跟这骑兵戳弱攻太痛了。好，用招来的骑士挡下。我来收村。这边猎体师，这边把3只村民关起来。Viper 真的是各种秀啊，一村搞三村。好，上方用这边偷挖人家石头，太卑鄙了吧？也不是偷挖，这边采矿地早就看到了。好，两个马厩在这边，应该是要来打多线了、哦。这两个马厩待会应该是会直接、哦、把这个兵哦放在后面这边、哦、直接出骑士或是落马直接烧了。好，搞地堡建立起来，两边都不敢开战。现在敌动我不动，谁开战谁就先输，先把自己确定强大之后再打。好，看来两边也是很懂孙子兵法的，能避战就避战，直到自己的经济足够强大时，再跟对方决一死战。好，这边果然出了一些骑兵来骚扰，但这边一头直接撞上了城堡。
好，回到这边，这边战场洛公开始使出自己的弓箭。哇，这边大战看起来非常漂亮，后面猎体师也冲了过来，这面骑兵开戳，这就是猎体师配骑兵的打法。对方骆驼也是有相当杀伤力，但是后方的洛公输出非常高，因为后面是高地，所以前方猎体师死伤速度非常快速。果然这边是第一战是由 NBL 打下第一场胜利，这边 NBL 的僧侣也是招了大概六只左右的猎体师。哇 ，Viper 这一波打得有点伤啊，反正这波有点伤到自己的军队了。哇，这边三台巨型投石机可能会有点危险。后面还有更多的僧侣在后面。哇，这边落弓伤害非常高。哦，天啊天啊天啊，落弓真的太强，攻速快，伤害高，攻击力8+4 12攻啊。连蒙古突击也会被打成白痴的单位啊。好，但是巨鱼头十一还是有机会可以拆掉，三巨鱼头还在继续输出。直接射烂，没了，好痛好痛！哇，一发一个，弱攻 OP。好，重点是三巨头怎么办呢？硬射吗？硬射点掉。好，猎体师现在是精锐的，16+5，21攻。然后城堡血量依旧还是很危急，但骆驼数量不够多，但现在出骆驼还是很危险，对方骑兵还是打得很痛。NBL 的资源有点极限哦，这边要转火炮是不是有点困难？他怎么不按火炮呢？按一台火炮应该可以轻松拿下来。没有资源哦，这边不需要按火炮。哦 ，Viper 这边开始打多线，右边一堆村民被直接被顶死，这边村民损失非常多，村民数降到剩下110村而已，村民落后大概20村。这边转出一些新骑兵，想要直接用肉马去敲对方的巨型投石机。啊，这边有可能是害怕 Viper 的僧侣吧，去找到自己的火炮，有可能。但我觉得这个情况下也是要出哦，这边出台火炮给对方压力啊。但没办法这么轻松砸掉。哇，这个三巨头不知道打了多少起啊，让 NBL 的经济直接归零了。原来这边没有石头之后还要再花钱去买石头。哇 ，NBL 就这样子被 Viper 搞到没经济嘞，太屌了吧！好啦，中路还是爆了，三巨头大功告成，拆完直接撤退。哦，走了走了走了，见好就收。好，这边有少量轻骑兵直接骚扰，右边两个马就开始在囤轻骑兵，直接想要入侵骚扰，但右边有两座城堡，防守还算不错的。好，左边这边有一只在那边给对手压力。好，这三只村民终于打破房子了，终于可以走出来，笑死！好，终于被解放了。好，这边盖下了三个马厩，但这边都有视野。现在左右两边都有 Viper 的马，就可以随时出轻骑兵去他大本营骚扰。好，这边 Viper 可能要稍微思考一下黄金要怎么使用了。看一下 Viper 的黄金数，剩下1400，其实也快要见底了。但现在有三圣物优势。好，这边转出大落马。那我们刚刚开头有说，这个出大落马的话，虽然可以用，但是攻击会稍微少一点哦，只有9+2而已。但破烂鹰骑兵的血量是比一般大罗马再多五滴血的，坦度十足。好，这边落弓分两路吗？但感觉现在洛公还是要全部聚集在一起会好一些哦，因为数量
不够多情况下，很容易被对方猎蹄蜥直接上来硬顶吃光。但路过数量这么多，其实有点麻烦。但其实 map 现在要解这些路过很简单啊，只要转一大堆的战矛兵就可以了。而且它还有塔盾技术，战矛兵移动速度又快，远防时弱攻射下只有两滴血，出弱攻不会太弱，对吧？出战矛不会太弱，但是出战矛就会变成被动啊，这是一个小小的细节。好，这边村民四处乱跑，哇，那个村民的移动速度超快。好，换成攻击右边城堡，哇，他从哪里？哇，他从右边这样慢慢绕过去啊，直接一绕到右边攻城，左边右边城堡。Viper 真的是战术大师吗？正面拆完也不跟你正面硬上，突然打骚扰，打完骚扰之后从右边再继续进攻城堡。哇，这边非常多箭矢飞来飞去，咻咻咻咻。侵略猎蹄师，好，这边城堡可能也要爆了，因为 MBL 没有足够的时候可以修理，城堡直接爆开，完了。MBL 还有料吗？虽然我觉得 MBL 已经尽力了，但他这边一直被挨打的情况下，对他来说实在是不太乐观。还是要找个机会去攻击 Viper 后面的腹地哦。好，这边要分个两队射，射的会比较快一点，甚至三队。这边硬扛，吃掉 Viper 的所有军队。这边应该启动城堡，想要继续往前进攻。这边送掉兵的原因是为了掩护这栋城堡的建造。好，这边村民再直接过来硬修。先修下面那台才对，哇，直接被射掉，尴尬了。Viper 没有修对巨型投石机，这边巨头可能会直接被射光，但 NBL 也不管城堡，现在能射掉一台巨头就是赚了。射掉两台，第三台也没问题，第四台也可以收掉，但是没有打算继续收。好，正面的伐木工直接被这些大肉马骚扰到有点身无法自理，虽然有一些骆驼在防守。但还是损失掉非常多的村民，现在村民数已经不满100村了，只剩82村。现在安全牧区只剩右边这一块了，左边这块牧区一直被 Viper 的大肉马一直打，村民一直补过来，一直被杀，好难受。哇 ，Viper 这边骚扰很难打 ，NBL 直接被逼到了家里，没办法打。右边上方的村民也是被骚扰，正面入攻。死守这个高地，这是打打伯伯最后希望了。这栋城堡，这栋城堡再掉，他真的要 GG 了。右边没有安全牧区，正面也没有，直接断木，最惨的那种。好 ，NBL 果然打错了 GG， 这间军队也没有办法直接硬上，然后这个城堡看来也是守不住。哇，好难受啊 ！NBL Viper 这个自习室骚扰太烦了，四面八方各种肉麻过来骚扰啊，然后他这边都是囤一波兵过去的，还不是直接射集结点在那边哦，哎，这个集结点都射在上面，然后这边也是哦，集结点都射这个地方，然后肉就一直出，然后田直接撒到快80片田，这个就相当关键，只要倒杀80片田之后，你的肉麻就可以一直出哦。所以为什么我每次都要说？这个农田至少要撒70到80片田的原因就是这样子、哦、你的落马才可以一直出一直送，才不会一直会有人口 控在那边、哦、然后出不了兵打不赢对手、哦、Viper 这边很果断的、哦、把这个金矿矿没有挖金矿全部变成农田跟伐木工，直接开始打垃圾兵、哦、然后存一点黄金、哦、再看后续的情况要转什么兵都可以。NBL 这边打法算是比较偏向防守吧，但一直防守的话很容易被挨打，但 Viper 这边防守也是做得很好，里面城堡也是到处都差，要真正打到的话也只有这片区域哦，上面还有一块城堡。Viper 这个防守反击真的是打得很棒，城堡都往内插，好，只有一栋在外面而已。好，来看一下经济一下，经济的话应该是 Viper 全胜， Viper 这边经济实在太好，食物、木材、食料、黄金全赢，
食物的部分还赢了快要15000左右，木材的话是赢了快4000啊，4000-5000左右。看起来 Viper 这边村民数还是多了一些些哦。那三个圣物，七个城堡，黄金产量2600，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